草善宜故事，甘草炖梨。甘草炖梨，咳嗽的温柔救赎。深秋的雨丝敲打着窗棂，5岁的朵朵裹着小被子缩在沙发上，一声声咳嗽像小锤子般敲在妈妈的心尖上。吃了几天药，症状却没明显好转，朵朵连最爱吃的草莓蛋糕都提不起兴趣。妈妈忽然想起外婆传下的方子，翻出抽屉里的甘草片，又从冰箱拿出2个饱满的雪梨。她削去梨皮，挖去中间的果核，放进3、4片甘草，再舀入1勺冰糖，将梨身合拢放进蒸锅里。20分钟后，清甜的香气弥漫整个厨房，连咳嗽的朵朵都忍不住探了探小脑袋。核心药用价值：中医认为，甘草性平味甘，能益气补中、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；梨性凉，味甘微酸，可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，二者搭配能增强润肺止咳的功效。现代研究表明，甘草中的甘草甜素具有抗炎、镇咳作用。梨含有的维生素 C 和膳食纤维的成分，有助于缓解呼吸道黏膜的干燥不适。食用禁忌：甘草不宜过量食用，否则可能引起水肿、血压升高等问题。每次用量建议不超过5克。梨性凉，脾胃虚寒者不宜多食，以免出现腹泻、腹胀等症状。糖尿病患者应减少冰糖的用量，或用木糖醇替代。安全提醒：食疗仅能作为辅助手段，若咳嗽持续超过1周或伴有发热、咳痰带血等症状，需及时就医。甘草炖梨含糖量较高，吃完后建议用清水漱口，避免龋齿。朵朵捧着温热的甘草炖梨，小口小口地吃着，甜而不腻的汤汁滑入喉咙，咳嗽似乎都减轻了几分。妈妈看着女儿渐渐舒展的眉头，心里满是难意。这碗凝聚着爱意的食疗方，不仅缓解了身体的不适，更带来了心底的温柔慰藉。